美国铁路工人为何时隔30年又要罢工？这2天，一场被掐灭的大罢工把美国社会搅得天翻地覆。由于对工作和生活现状不满，美国全国铁路工人原定于当地时间9月16日举行30年来该行业的首次罢工。面对这场负面影响将远远超过今年上半年西海岸港口罢工的铁路工潮，已经被供应链断流、高通胀持续等一系列危机弄得焦头烂额的拜登政府立马慌了。用今日美国报的话说，在距离中期选举还有不到60天的时候，民主党最不想看到的就是货运铁路关闭导致的更多经济不确定性了。就在罢工即将举行的前一天，美国白宫当地时间15日凌晨发表声明称，经过20多个小时的艰难谈判，美国货运铁路公司和代表数万名工人的工会达成了一项临时协议，大罢工被成功叫停。要知道，铁路大罢工一旦发生，对美国经济的冲击是巨大的。美国铁路协会估计，大罢工可能使美国近30%的货物运输受到影响，食品和燃料运输供应受阻，每天将有7000多列火车闲置，造成的日经济损失或超过20亿美元，并引发零售产品短缺、推高汽油价格、制造业大范围停工和失业等问题。考虑到11月的中期选举即将到来，若在选举前发生全国大罢工，供应链中断将激怒已经被40年来最严重的通胀影响的美国消费者，这势必对拜登领导的民主党造成重大打击。为此，拜登政府积极介入，并最终促成劳资双方达成临时协议，暂时避免了一场灾难性的大罢工。临时协议的内容包括提供给工人更高的工资和更好的工作条件，以及让工人在医疗保健费用方面高枕无忧。据悉，工会将在未来1-2个月内达成具体协议，然后进行投票。然而，一个对于美国经济有着千亿发动全身意义的重要行业被逼到这个份上，与拜登政府的各项错误政策几乎都密切相关。用美国全国公共广播电台的话说，驾驶美国货运列车的工程师和售票员已经受够了，他们厌倦了不可预测、缺乏弹性的工作安排，厌倦了因生病或处理家庭紧急情况时请假而受到惩罚。美媒揭露称，为了降低成本和增加利润，铁路货运公司自2015年以来引入了一些改革措施，包括运行更少但更长时间的列车，相应的大幅削减了劳动力。而随着劳动力的精简，铁路工人即使在非常需要时也很难被允许休假。机车工程师和列车员兄弟会相关负责人表示，这种虐待性和惩罚性的出勤政策正在拆散家庭，导致铁路工人在危险的疲劳状态下工作。一个规模较小的铁路工会已经投票否决了刚达成的临时协议。该工会隶属于机械师工会，拥有5000名机车和轨道设备的机械师和设施维护人员。虽然该工会并不准备立即举行罢工，而是试图在月底之前达成一项新协议，但新协议可能会对整体协议谈判造成影响。